贝，你在这干嘛呀？今天各吃各的，谁也别抢谁的。哇哦！那我这啥也没有，那我吃啥呀？老妈，你等着。还这有东西啊？等会儿。这么轻，啥也没有。宝贝肯定给我准备好吃。你先吃吧，等你吃完我再吃。好。你说真好。老公吃的好香啊，看得我只想流口水。